最高法和最高检出台最新决定，恶意透支信用卡50000元以上不满50万元的，如果在提起公诉前全部归还的，将免予刑事处罚。此前，根据我国刑法规定，如果恶意透支数额较大，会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或拘役。新决定下月起实施，但曾因信用卡诈骗受过2次以上处罚的人员不适用新决定。